波士顿的朋友们和全美的华人朋友们，包一个饺子啊，这个是团圆的饺子，幸福的饺子，和我们吉祥的饺子啊。俗话说呀，我们过团圆年一定要包饺子，这个习俗我们以这种形式来祝贺，来恭喜大家金牛高歌辞旧岁，银虎欢腾报春来。我们以团圆的饺子恭喜大家，祝大家团团圆圆，和和美美，幸福安康。好，我们波士顿朋友们再次祝贺我们全美的华人，中国的华人和全世界的华人，在这个时刻，你看，请问这上面的来，英语吗？请问大家啊，请看，谢谢。好吧，好，还有红包的时间啊，谢谢。来，好了，好，好的。谢谢啊。Hello, Sean, hi Rosen, hi, how are you? Thank you. 好，我们在这里呢，再次祝贺大家虎年吉祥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，大家庆祝虎年快乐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 ，Thank you.